请问你有鼻塞方面的问题吗？有，我长期鼻子过敏，所以每次过敏的时候都会鼻塞。是，那大概多久了？从小到大都这样。从小到大，对，是，这对你来说会有很困扰吗？蛮困扰的，就是有时候就要用嘴巴呼吸，对，然后不是很舒服。那睡觉呢？有没有？睡觉也是就是枕头啊、调姿势让嘴巴好呼吸。都是用嘴巴呼吸。对对对。OK，那你有看过医生，或者是找什么方法解决它吗？有，我有看过中医、西医都试过，都没有什么用。真的？对。好，那我们的产品有机会帮到你。我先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，再次大力一点，用鼻子。哦，有，你的气流有拉到鼻子了。那我们的产品呢是鼻舒眠，来拿一下。对，它很有弹性，来你拿起来。它很有弹性，它可以放到你的鼻腔，把鼻法撑住，让你呼吸更顺畅。好，现在请你把它放到鼻腔。对。好，再请你用力的吸一口气。大力一点。你觉得怎么样？觉得好像比较好吸。比较好吸。有没有加大很多？有。你以前有没有这么顺畅的呼吸过？好像没有。没有。那从0到10啊，你觉得它加了多少的量？70%。哦，有70%。这感觉怎么样？感觉就是比较多气。你之前有跟我说啊，说你吸气的时候好像就吸到，对，大概这个位置。那你现在感觉怎么样？可以吸到更深吗？好像可以吸到3点。真的，这是你第一次这种感觉吗？不算是第一次，可是之前就是要特别有意识的去做这件事，才感觉比较意识。但是用这个好像就可以一直用。哦，是。这感觉好吗？感觉不错。是，可以。谢谢你。这影片可以让我分享吗？可以分享在 FB 跟 IG， 我会帮你用得很漂亮。对，好，谢谢你。